好，我们刚刚提到哈，台盐绿能现在传出有问题，那他的前董事长陈启玉呢，现在也已经被声押了。这一次呢是有5个人，也包括了厂商，还有2位的这个前总经理。好了，大家就开始在问这么一件事情：1年前就被踢爆的案子，为什么这个此时此刻突然的动起来，而且是大动作，30几路的在搜索、在约谈，约了34个人。这里面呢，在野的讲法就是说，你里面本来就很多是酬庸的人啊，很多那个时候英系的人说被拉进去啊，谁的朋友被拉进去啊，谁的儿子被拉进去啊，那这一些呢，他就认为是不是就是绿油油的提款机？而且呢，其实现在也被发现了盘根错节啊，跟整个台南的光电根本就是有关系的。好，这个是黄国昌他就直接讲了，说这4家公司你自己呢把它给纳进去，经济说不行，你也把它纳进去，你的儿子还去里面工作，那这里面大家看起来怎么看怎么怪？想要请教一下乃金姐，你怎么看？他这个就是顺着金钱的流向走啊，然后办案的进度呢，真的是完全取决于检方的政治敏感度哈。这实在是因为非常的巧合哈，所以不得不让人有那么多的联想啊。刚才这个2位都已经提到了，当赖清德的民调呢往下走的时候，他就突然来动一下啊。因为呢，无论如何，打贪呢总是受到民众欢迎的啊。即便呢现在谢龙介说赖清德那个下手的对象，检方下手的对象呢，都是比较偏英系的啊，或者是反正就不是赖清德自己的子弟兵啦，不是自己的人马，所以他们就可以放大胆下手去做。即便是如此，民众对于打贪本来就是抱持着是一个正面的态度啊，所以这个对于赖清德来讲呢，当然还是会有些加分的啊。然后顺着这个金流走，就是检方他早就掌握了这些的证据了啊。你在查这个郭在清跟他的这个厂商之间的这个关系的时候呢，就发现说他跟陈启玉之间呢，也有大笔的这个金钱的寄出，对，所以就是这样子把这个勾起来了嘛。这个到今天才会知道吗？不会吧，哈，他这个案子一摊开来，然后所有的这些的这个金流，又不是说今天这个厂商呢，或者是说陈启玉他们用了冷钱包，好还是怎么样，并没有这样子嘛。SUB， 对，还有 SUB 哈，还有或是很神秘的数字哈，什么1500哈等等，并没有嘛哈。所以就是说，当厂商说这个是其他款项啊，但是其他人认为说不是这样子的时候，他就把那个犯罪，他就把那个之间的可疑性把它勾连起来了哈。不过我也觉得很奇怪了哈，就说厂商说这个是其他款项，哈，然后呢，检方呢现在呢不予采信，对，哈，这就真的是完全看检方的心证哈。我们在柯文哲的这个案子上面看到的，就是说，虽然不管是说厂商的这边啊，就金华城这边，他们说不是这个用途，但检方呢也不采信，哈，那他就像应小薇跟这个沈庆金，他就说那个钱是公益用途，那检方就不采信啊。那可是呢，在这个案子上面的时候，当这个厂商说是其他款项，检方却不采信的时候，你就知道检方心里面呢，他已经有答案了。他今天要透过一个动作来证实赖清德政府这种打贪的决心，不分党派的决心，哈，所以就要形塑一个图像，就是代表着他们是要朝着打贪，然后不分党派，哈，彻底的清除贪腐的这样方向走。我觉得这些都是有一些配合的节奏的。但是问题就来了，因为打贪当然是好，但是办会办到什么程度？郭在清案他也就只办到郭在清啊，那大家就想说，真的就只是这样而已嘛？好，是不是目前呢？台盐当时说打造了全国第1个渔电案场，那个时候我记得新闻报很大，说好厉害、好棒棒啊，这个技术怎么样怎么样，但现在仍然是卡关的。去验查，你就知道台南人呢现在对于光电板这么一件事情，大家的感受是什么？然后呢，台绿这边在义竹这边的这个电厂呢，其实你也发现啦，根本就是4年都没有完工，但是呢，钱是真的都已经搬走了哦，因为呢就被发现了违约给付赔偿金，本来说呢是只要付这个1半就好，怎么忽然变成10倍？那大家就想问，你身为公司的负责人，你为什么不是在保障你的公司？为什么你很容易的把钱给出去，很容易的认赔就了事？想请教一下这个伟杰。也就是说，我想我也呼应刚刚玉芳委员特别提到，就是说整个国家的能源政策到底该怎么走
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的这样的一个绿能光电的弊案层出不穷？所以我想，不管是在选举期间或者说我们在野党一直都有提到说，这些东西应该要好好把它查清楚哦。那一直到现在才有一些动作。那当然，我们不管是他真的是认真的查弊案，还是说有其他政治的这个考量也好，但是呢，还是应该回到上位，就是说整个国家的绿能政策在这些年当中到底出了什么问题？到底他有没有准备好了？有没有配套？就像刚刚主持人提到，为什么很多拖了几年完全没有施工，还是空荡荡在那边？然后呢，整个很多的不管是鱼池、鱼塭，很多的农田都拿去种了这个绿电，但是呢，却没有有效的一个成果。那所谓的成果，几乎都是弊案。那到底这个政策出了什么问题？我想我们也都可以认同说，我们未来应该要走这个绿能啊，走这样的一个环境保护的这样的一个政策往前走。但是在这个政策的过程当中，是不是因为推行的太过仓促，或者说这中间有很多的不完备，才会有些人可以借这个机会左手换右手，然后呢借这个机会来掏空整个国家资产，甚至这个打着这样的一个美其名的一个光电绿电的名号，确实在做这些鸡鸣狗盗一个事情哦。所以我想这些事情太多，包含伟山刚才也提到说，可能我们很多这个我们自己的这些同党同事也有牵涉到这些问题。那一样，那就是表示整个中央上位政策在推行绿能的时候，一定有一些可以让人家这个借力使力的地方，所以才会有这些层出不穷的弊案嘛。所以我还是觉得说，今天不管是民进党政府，你要认为你还是要持续推动你的一个非核家园一个政策，那没关系，你告诉我你绿电怎么做，做得很完善，大家可以不要说这个鱼塭鱼池全部拿去种电，然后呢，但是确实没有任何的一个作用。所以我想大家应该要检视是这个地方。那当然，我想办案大家当然都会认同，因为打贪嘛，打贪腐，大家都会认为说不应该这个样子。但是民众要的是什么？除了你把这个国家的稳定的能源政策告诉我们之外，你应该跟我们讲，其他该怎么做才是我们想要的嘛？说真的，刚刚提到，你说真的是查舞弊吗？刚刚提到都是可能在民调有些落差的时候，他又出手了啊，而且呢，出手他号称不分蓝绿。但我说真的，现在国家是需要这个吗？我刚刚提到，应该是要稳定整个两岸，稳定国际，让大家安居乐业，我想才是民众要的。每天看了这些工作剧，说的民众看了也烦。好，但是民众看了很久，你可能还是看不太懂到底钱去哪里。我们只知道呢，我们的钱好像很多都被搬走了。黄国昌的讲法就是说，这个是在挑战社会至上了哈。为什么是在这个时候动起来？那为什么案子呢总是有的时候你就觉得说，明明就很多啊，我都给你了，你为什么不做呢？为什么不动呢？像他就说了，你要去查什么？查异常的金流啊，好，包括说呢，这里面买家是谁，那卖家是谁？那同时呢，它其实有很多还有出现的这个彼此之间在圈地、在购地的时候，有去贷款等等的事情，这里面有没有所谓的利益输送、人事酬庸？好，甚至来请教一下我们的这个志涵，你要怎么看？原因是因为呢，现在也被说了，我今天是看到 Coco 姐讲，资深媒体人 Coco 姐讲，她讲说什么？讲说那个时候陈启玉下来的时候，还很多人说什么苏贞昌怎么样怎么样，现在表示他用人是非常非常明理的，他世人很明，你怎么看？这个苏贞昌前院长，他意思说他要下台，换的好，换的好。好，这个是不是换的好？我觉得其实我也想要回到这个点来谈一下，就是说，其实我们现在在谈这个弊案国家队。其实它不只是我们现在提到的嘉义路竹这边，还有大家记得吗？溧阳光电，也是一样是绿能的国家队，但是变成弊案的国家队。这些事情我们先不要讲这些盘根错节的派系关系，到底是不是因为派系的斗争，所以把这些臭不可闻的东西掀出来？但是他们有个共同处是什么？就是中央跟地方是沆瀣一气的。我们在说到台南的这个绿能光电的时候，那个土地明明不能够开发作为案场，可是经济部主管光电的这些科长，可以跟台南市政府的黄伟哲市长，还有他旗下的这个经发局的这个陈凯琳局长，他们呢把它通过了之后，就把农地变更成了光电厂来使用，当中牵涉到非常非常庞大的利益。办了这么久，办到哪里去？我要说的是，今天我们不晓得到底哪些派系在斗争哪些派系，但我们看到的是两岸。
非常清楚的看得出来，现在当这个我们的总统他出现了信任危机，或者是民调下滑的时候，这个案子一件一件的被拿出来，然后开始变成所谓的政治斗争的工具吗？或者是他们来肃贪打贪的一个样板？可是这件事情呼应了什么事情？就是我们过去把这些弊案已经揪出来这么久了，过去不办就是不办。上一届的总统是蔡英文总统，现在的总统是赖清德总统，但是这么多届以来，他们不办就是不办，但是偏偏当他们的这个民调下滑的时候拿出来办，这是不是一个所谓的养案？是不是所谓的套养杀？怎么样套养杀？先把你这个绿能国家队养得饱饱的，然后大家中饱私囊，养够了之后，哪一天有需要了再来宰杀你。可是我们国家的资源就这样子被侵占掉了，所以真的很有世人之名吗？真的是有心要来揭发这些贪腐吗？还是最后都还是只是为了你们自己的利益而已？好，可是这个套养杀是在不同时期，所以它的主词可能会有点不一样。谁在套，谁在养，最后是谁杀？这个主词可能要大家自己自行带路、自行厘清一下。等等回来要来讲的是立法院，明天呢可能会有1000人走上街头。好，我们等等回来讲。周荣泰现在的讲法呢是说下不为例，朝野协商呢明天协商，可是下不为例什么意思？就是说进法补偿啊，就是原住民的进法补偿案，他一再的讲了说，我就说我没有钱，你一直要我逼我拿钱，好啦，下不为例，这一次给你6万，那你之后的案子你签切结哦，不可以再这样跟我要预算哦，没有这件事情哦，好，甚至还说那不然你调回4万好了。那现在呢就讲了，大家彼此之间各自青鸟要飞出来，国民党这一边呢，主席朱立伦也说了，明天呢会有2000人走上街头。来，我先请教一下我们的委员。我是在上个礼拜的时候，其实高金委员还有参加我们的党团大会，他那时候就充分的表达对于那个原住民，他们是非常想要上街头的，因为他们对于进法补偿这个行政院好像给予他们的一个态度，就是好像有点是奢侈的这样的一个看法。那他即使告诉你说我给你编到4万，可是柯建铭又说这是违宪，那3万编到4万违宪，那编到5万难道也不违宪吗？然后最重要的是今天关卡卡在什么地方？他说搞不好可以给你6万，但是对不起啊，公务预就是一般的预算给你编到4万，另外2万是要用原民发展基金。对不起，原民发展基金你动用的话，那才真的叫违法。原民发展基金就像你像故宫，你要门票，你要有回偿的，可是这是无偿的这个一个所谓的补助，所以又卡在这个地方。可是民众会听不懂的。国民党抗争的就是告诉你，你编。就是3读通过，你本来就是要编给我们的，但是行政院搞不好给你开放，我都给你6万块，你还在说什么？可是他的编的一个项目当中，其实有很大的一个 argue 的空间，就是因为这样子，所以原民觉得我们是长期就已经被这样子的忽略，所以他上街头。那至于这是3读通过的法律案哦，好，对不起，我强调法律案。那至于公粮，还有包括这个健保点值，那是属于主决议，可是主决议也有所谓的法律效应，所以当然这个云林跟嘉义的这些农民，他们也觉得我们这么久都没有涨价了，啊，你搞到起火，你搞到跨起卡塞喊的哟，所以他们当然也要上街头。上街头当然就要有动员，但是你的动员能量，如果说你的主题的能量不够的话，那你就只是一个哎呀给没有。可是明天不是，那是很多的农民他已经积了非常多的怨了，他觉得政府长期以来酸给攻击特啊，基本上酸六的搞到克朗边亚去，所以他们是有这样子的一个动能的。所以明天其实最大的主轴是来自于原住民朋友，还有包括我们的农民，可能还有一些基层的这个护理人员。那是不是会到2000？说实在的，这个数字可能媒体有报道，但就我的理解来说的话，是有这3个族群，他们本身在这一乱的过程当中，那国民党也认为嘛，我们为你发声，就我们一天到晚回到地方学校都到处被呛瞎，我们明明说是退回去，请你从边把钱编足编满，可是被民进党操作成你就是党预算，救命钱你不要，治水钱你不要，什么都不要，还给我们画成那个很丑的照片，然后告诉我们到底是在意的这件事情看出来了，对，像嘉兴也不要，动物园嘉兴也不要，他就这样子，这真的是有发酵，特别在中南部地方是有发酵，老人家会告诉你说啊，你为什么把我们要补助的钱都没有了？会，所以说呢，这时候有最受伤最重的农民。原住民还有健保，就是那个基层人员上街头，它的合法性、它的合理性，还有在诉求点上更明确。所以明天主要的是会有一个抗争，还有最重要的是明天要召开政党协商。那已经最后的已经是到现在已经快11月了，好不好？我们大概1月多就已经预案结束了。我说实在的，越时间越短。这个公务机关越高兴，因为你就可以压缩掉
这个所谓删减的一个没时间好好的审，所以说呢，我们也不希望如此。所以明天是希望透过大家认为的为他们自己的族群在发声，然后刚好配合他们这个所谓的协商的时间，希望能够有一个好的结果。礼拜5大家各退一步，然后呢可以让这个预算好好的就进入所谓复委审查。好，可是问题是现在那个真正的橄榄枝，我说实质的橄榄枝好像还没看到了。只是昨天在程序委员会，确实蓝白这边就讲说，好了，那我们就礼拜4这边再好好来讨论，或者进大院这边来讨论。可是呢，也看到他们民进党的这个原民委员直接讲说什么？说加分题耶，民进党很笨。好，来讲这话的是谁？是陈莹。陈莹说呢，不管公务预算编多少，原民就是会用基金来加码。那他就讲啦，民进党的大人也很笨呢，不会好好说话。好像基层其实他们自己真的也承受了一些压力啦哈。毕竟啦，建给狼马一贵马一，原因是因为当时其实在提6万是谁？是民进党的委员呢，本来高金他们都说，不然5万就好了啊，也有人说4万、6万的是谁喊的？是民进党的啊。当时呢，其实行政院这边他也没有复议嘛，等于你就是一个一个你都没挡，到最后你说，不好意思，这个呢你就是没有办法让我按照我的预算来吃饭，然后你硬要逼我吞下去，两边现在变得都不吞，那就变成卡在那里。也有一个讲法，就说。累积修美笨，但问题来了，这个呢，到最后如果这样是火车对撞的话，阿梅安诺，坦白讲，这真的是一件很小的事情。对啦，对，真的。我觉得卓荣泰其实他个性，以前我们跟他在立法院相处，他算是温和的人，而且算是开朗的人。我不晓得是不是政治这个位置坐久以后，人就有可能会有所改变了因为他真的，他现在讲的话跟我的想法不太一样，他大概有承受党内其他的压力了。要不然他讲说下不为例，下不为例是大人跟小孩子说的话呢。上对下。我这一次恩准你一次特别给你买糖下不为例。你现在在吵吵闹闹，你还想吃糖就吃棍子了，是这样子的。你现在你作为一个行政院长，你跟立法院协商，你要不敢说谈笑风生，至少大家要。这个以和为贵嘛。对了，你说这件事就是依附，我是特别给你这个面子，下次我不会再给你这个面子。可是事实上，其就在你不在，在民进党不在野，对不对？人家立法院通过这个决议，赖清德总统是不是自己大概也签了字吧？对啊，他曾经对不对？然后你最后不按照这个大家的这样的一个立法院的决议，总统会签字来编这个预算。那第一个犯的错就是你民进党，人家现在等于在打出来帮你擦屁股说不好听的话是这个样子否则就是你这个总统失信于人总统在上面签字他就要负责他不签这个字，这个决议案是没有用的，你签了字就等于总统挂了保证嘛，那最后你没有按照这个决议的内容来编，那请问你民进党是羞辱了赖清德总统你不仅羞辱自己，羞辱赖清德总统所以这个事情解铃还要系铃人嘛。你们要就讲说对，我们抱歉，那这样好，我们就把它重编。对，这个事情1秒钟就可以解决。你要搞到现在要叫什么青鸟再飞到这个青岛宫来，可能还要视线对不对？而且还搞到要视线，真的。我套句阿扁讲话，有这么严重吗？没有。如果连这样一个小事，你民进党政府、你行政院都没有办法。很迅速、很果决的，而且和气气的把它解决，小事都解不了。我们能够期待未来有军国大事，尤其两岸之间可能要爆发武力冲突危险的时候，我们如果期待你能够冷静的把它解决掉吗？我们是怀疑的，我们怕的是在这里，要不然这是一件小事嘛。第二点，我讲老实话，所有的汉人在这个土地上汉人。我们大家对原住民是有所愧疚的，你知道吗？当然，我们欠人，你知道？我们是欠人家的呢。请问你原住民难道一开始就住到山上了吗？还不被你们这平地人，不管你是200年、300年前来的，或是民国37年、38年来的，因为你们来的太多，你们把原住民给逼到山上去了嘛？对啊，你又不准他砍。原住民以前是这样子。他利用取之大自然，然后用在自己身上，然后他们自己有他们的自己的一套生存的哲学跟方法。你现在不准他砍伐木，伐木就是他很重要一个来源嘛。是，你不准他，你又不给他补偿，要补偿的时候补偿了，心不甘情不愿了，也没有
按照原来答应的6万来给，而且是你民进党自己提的，陈莹他们自己提的，所以你民进党犯了一系列的错误。我讲实话，你要把在野党给玩垮，你多了是方法嘛。可是这件事情是你把自己玩垮了，然后你还装着像大人跟小孩讲话说下不为例啊，下不为例，这次宽容你，下不为例。那百姓看了会觉得很失望，你知道吧？好，来，原住民现在说出草了啊，明天要走上街头，但是呢，民进党弄吗？没有。邱志伟他是怎么讲的？在立法院里面直接跟卓荣泰说，不要跟邪魔来妥协，还说什么心桃聊天，心桃那新居正则邪魔不入。哎，明天要去街上了，这个就都不知道变邪魔了，是不是？来，请教。所以我觉得刚刚就特别提到几个点，就是说，其实你要搞清楚，现在赖清德政府它是一个少数总统、一个少数政府的一个状态。你卓荣泰院长要跟立法院来做一个好好的一个协商，那你协商要拿出适度的诚意，而不是把所有的问题都归咎给这个在野党在这边背锅在什么。好，我想刚刚志恩委员特别提到，我们是请你退回去重编送回来。而且是根据有这些主决议的这些依据，请你去做，结果你不做就后来呢还请这个韩院长出来当这个主持公道，一起来吃这个和解饭，就和解饭吃了就变当场翻桌了。那翻桌也就没关系，翻桌之后还写了一篇这个文情并茂的这个点菜小说来给大家看，说这真的是没有必要。我好像提到第一个，你今天是少数，你要尊重多数，那多数已经告诉你，我希望你可以做调整，不是。这个对，不是说我额外跟你要求什么东西，就你现在好像搞了一副刚刚玉芳委员提到，好，下不为例，我恩赐你的你下次不要再吵了这次做好就算了。我想这都是本末倒置的事哦，所以我觉得民进党政府还是要回来这个好好思考自己的角色。我常讲，民进党这几年的执政以来，都还是把自己当在野党，每天在监督每天在监督我们的这个在野党，这是非常奇怪，因为你现在是执政党，但是每天都在指责在野党不是。在野党提出各项的一个建议监督，都是为国家人民社会好，你应该好的就要采纳，而不是什么都一竿子打翻一船，说没有，你们都是在乱，没有，那说那青鸟全部都出来。我说真的，国民党过去执政以来那么久，也从来没有干过这样的一个事情，所以我还是觉得赖清德政府跟包含卓荣泰院长还是好好思考。你这样的一个少数政府应该如何可以跟多数人和解共生，而不是每天就是斗这个，然后连党内自己都斗，我觉得民众都看得很腻。好，昨天也看到了，在那个总咨询结束之后，吴思瑶就送了一个有青鸟图案的礼物给卓荣泰，要跟他合照，然后就传出青鸟现在要预告返回青岛东路。来，维珊，没有就我们没有呼唤任何人回到立法院的现场不过就我觉得这个事情应该是这样啊。其实我觉得蓝绿白最终其实都是希望人民好啦，希望国家进行的顺利。那所以就我觉得最终好像大家还是要有一个更好的方案啦，让大家可以坐下好好的谈，那不要再吵下去了。因为说在这个预算对大家来说都非常非常的重要。那但是当然我们是这个民主的国家，我们还是有宪政的这个相关的体制嘛。那现在就是规定说总预算就是不能以退回重编的方式为之。那我相信如果今天这个预算这个进法补偿，如果真的是预算编不够，我相信在这个未来的1年执行期间，政府也会用追加预算的方式，或者是用基金来补偿的方式来进行去这个拨补的动作，所以它绝对不会影响到原住民的权利。那我觉得真的不需要为了区区的26亿去卡住3兆元的总预算。那我想我们地方其实我们是地方议员嘛，我们也是还蛮紧张，说那万一中央的钱没有办法下到地方，那我们怎么办？比如说以新北市来说好了，我们有600亿的预算都来自于中央，那如果没有怎么办？那确实是有国民党议员说，那可以用垫付案啊，我们在议会常审垫付案，我们可以先行垫付。但我要跟大家报告是，垫付案会有利息的产生，也就是说这个钱如果中央没有下来，我们就得跟银行借，跟农会借。那这个衍生而来的利息还是要有人民的荷包里面去出，所以还是要提醒大家，就是说，虽然它吵得很热烈，但是这个最后可能会影响到的还是人民的荷包啊。好，不过也不到26啦，其实补10几就可以了，14就不到26。我只是跟他讲一下这个数字上面还是不太一样。我们先进广告，等等回来，真的是跟钱有关系 ，USB 要出来了，等等回来说。
在我们下午录影的此时此刻哈，这个金华城案目前有一个新的进展了。最主要原因就是因为呢，后续现在2个月羁押期满，到底有没有要延押？目前呢，在检方这边的动作是包括了沈庆金今天下午要开这个延押庭，那另一个呢，则是应小薇是在明天上午的时候呢，会来进行是否要续押，因为检方这边都已经提出要延押了。现在呢，法界这边的看法是什么？是说柯文哲延押的几率也很高啦啊！如果说沈庆金呢，那么不会出去的话，那怎么可能柯文哲也会出去，对不对？另一件事情是说呢，橘子现在转为被告，哈。必须要厘清哈，它其实是跟政治现金这边才是有关系的。那如果说呢是查钱，两边想要把它都在一起的话，那就不可能放柯文哲出去。好，所以呢，在现在这样子的一个状况之下，那当然了，我们今天又看到了黄国昌，他就直接问了，他说：“如果先前你们已经多次的讲说呢，掌握让他一刀毙命的证据，那就拿出来啊！为什么要这样子一而再再而三的，好像在考验大家的智商？”来，请教之涵。好。在回答这个问题之前，不好意思，请容我补充一下刚刚，因为我准备了一张照片，这张照片蛮重要的，是吴丽华委员呢他的一个看板，那是在屏东我们的朋友拍到的，也就是说吴丽华委员呢他还在这个原乡这边刊登了这样的看板，说现在的禁罚补偿的这个版本是他所提出来，而且已经3读通过，1公顷就是要发给人民6万元。那我们可以看到民进党在做什么事，就是压掉勾被压为，而且呢明明就是应该要依法来补偿给人民的，但是他就是不补偿。那甚至卓荣泰院长还讲到这种所谓的下不为例这种话，我们真的是觉得他角色错乱到一个程度，包含之前所谓的这个客人说去餐厅点餐说，其实我们觉得这个国家的预算绝对不是一个行政院长把这个钱当作是你口袋里头的 mark， 就是说你的这个薪水你可以随便的自由支配，你应该是按照法令来编列。为什么这次在野党会这么的坚持的原因，这个是原则跟立场的问题。原则跟立场是什么？这个3读是通过立法院的3读，你就应该用公务预算去把它编足。那你既然没有编足，那你想要用基金的方式去补足，也没有人说不行。但是只此一次，下不为例。这个下不为例，应该是在野党，应该是我们告诉你的，而不是行政院告诉在野党的立委的。因为是你没有依法来行政，所以才造成了现在的这样子的状况。那我们也觉得非常遗憾的一个点，就是说，现在的行政院变成一个 OK， 他跑到这个所谓的餐厅来，然后跟人家说：“哦，你们有这个菜单，可是我要改哦，本来卖6块钱，我不要，我只要4块钱。”到底是谁在做这种 OK 跟赖皮的行为？我觉得大家真的要看清楚。现在在野党在争的是什么？不是4万块、6万块而已，而是一个原则跟立场的问题，是依法行政的问题。你一个行政院，你就应该要依法行政，而不是现在这边诡辩，在这边赖皮。回到这个所谓的这个科幻小说好了，我们现在看到包含像是这个黄崇仁董事长，他也说他觉得很倒霉，在这个 USB 上出现了他的名字，然后就说他是不是这个10大金主，他喊冤，他说他其实只是过去做过一些政策的交流，大家知道柯文哲主席过去是选过总统的，他当然跟很多商界的人物其实是有往来。那这些往来是不是就等同于说，他都是从这些人的身上去拿钱？甚至像是这个邱佩玲副市长，他也出来帮柯文哲主席喊冤，他说他绝对不是一个会哭穷的人。我在这边我也要再三的澄清，我觉得很多的媒体已经把柯文哲妖魔化了，柯文哲绝对不是一个什么贪官污吏，是一个爱钱的人。但现在的很多的科幻小说，目的只有一个，就把他人格毁灭。不管是过去曾经说他有什么闲事的简讯，要把他从一个好像蛮正直的形象，把他弄成是一个色老头，然后呢说他什么钱都要 A， 包含说我们的什么奖金，员工的奖金，最后好像也都被他 A 走了。事实上是什么问题？是财务部门他报账出了问题。可是呢，这个奖金全部都发给了员工。但是我们现在看到非常非常多的莫名其妙的科幻小说版本。我在这边我爆一个料好了，这个我从来没有说。USB 或者是所谓的冷钱包是怎么来的？他们到柯文哲的主席的家里头去搜索的时候，看到了一个东西，大概就长得像你们去参加活动的时候，里面可能有一个盒子。这个盒子呢，就是你知道现在不是很多什么比特币冷钱包的那种盒子，一个包装精美的盒子，那里面可能就有一个卡片或什么的。这个时候检调人员可能如获至宝，觉得说哇，这个就是冷钱包啊，里面应该就是藏了这个1500颗比特币，所以就很高兴。那当时呢，这个佩奇医师就说：“你就拿去吧。”你知道这是什么东西吗？我昨天看到那个盒子，那个盒子就是过去柯文哲主席在担任台北市市长的时候，他曾经出席了一个活动，这个活动里面就有很多的这个科技厂商，这个科技厂商呢就给了他们
很多的官员一个纪念礼物，就好像你去参加活动会给你一个悠游卡一样。那悠游卡里面是空的，是没有东西的。但这个所谓的冷钱包就这样子炒了2个月，说有冷钱包这种东西。今天还有啊，没有金钥嘛？对。然后请问一下，检调人员查了2个月都查不到的冷钱包，你们现在在铺天盖地的一直影射说柯文哲有1500颗的比特币，什么币什么币，我听都没听过的东西，然后就只是因为他可能去一个活动，人家厂商送了他一个纪念品，一个空的悠游卡，然后说他是一个贪官污吏，我觉得这到底是什么世界？到底有没有 USB 呢？USB 也是他们说，他们把很多的 USB 都收走了。可是现在看到那个 USB， 他们所谓透露出来的什么1500，或者是黄崇仁什么金主，然后邱佩玲牵线，邱佩玲也出来否认了啊。可是这样子的人格毁灭，到底要毁灭到什么程度？我觉得这个世界能不能够正常一点？然后就是说，这些科幻小说要编到什么程度？好，再来说柯文哲会不会被碾压这件事，其实我们党内的评估是绝对会。为什么？因为他们就是找不到所谓的金流，也找不到可靠的证据。可是头洗下去了怎么办？已经把你讲成这个样子了，已经说你柯文哲收了厂商多少钱，几亿都拉在口袋里头了。那个钟小平说什么柯文哲他合法的推估，他这个用他这个老油条什么老经验判断5亿都被柯文哲收走了，你的头已经洗下去了吧？你不把它压下去行吗？但我还要再说。台湾还是一个法治国家吗？今天柯文哲主席碰到这个状况，还有他现在家里头碰到这个状况，再拖下去可能会发生什么样的情形，我们谁都不敢说。可是司法检调今天我觉得他们现在也是心一横，就是要干下去了。这个我们也做好了最坏的打算。好，那当然啦，就是 USB 我们昨天有讲嘛，哈，这漏等的一个名单，然后前面呢就是说是人，然后后面呢还会有说是谁经手这笔钱。那现在黄崇仁因为也出现在那个传说中的 USB 名单，说传说中是因为那是媒体报的，检调这边都说我们没有对外透露，那所以我也不知道资料哪里来的。好，黄崇仁说我没给钱，我只是因为呢那个时候就我跟可不可以帮个忙啊？既然是朋友就帮一点嘛，我没有给他现金啊，我想说那有一笔生意可以给他做，也有来我们这边查，确实有这件事情啊，所以检调真的都有去问。好啦，邱佩玲也说啦，说什么用哭穷来形容他绝对不是事实，但检调现在要做什么？检调现在当然就是要做跟金华城案，因为毕竟还是在金华城案，对吧？如果说图利罪以及收贿罪这些贪污罪，你要确认的话，你还是必须要找到一个确切的证据。这个人被提讯最多次，叫彭正生，因为他那个时候呢，他是前台北市的副市长，也是那个时候的 PM。然后呢，去台北市议会的时候，他有说，都跟我没有关系。被提讯了9次，想要请教一下南京检怎么样来看现在案情检调它会怎么发展？这个案子办的当然就是，我觉得对于检调来说呢，其实很没面子的一件事情啊。这个消息满天飞，但是呢，真正能够一枪毙命的东西到现在为止还没有找到啊。刚才志涵的说明呢，只是说明了一件事情，就是说，现在传闻中的那个冷钱包，并不是那个科技公司包装的那个盒子里面装的这个东西不存在，但是呢。并不表示呢 USB 里面所记载的这些东西不存在哈，因为刚才志涵也讲，就是 USB 的确也搜走了很多个嘛哈。然后呢，黄崇仁董事长的这个澄清呢就更有意思了啊。他说他不是什么金主，他从来没有给过柯文哲钱，但是呢，事实上呢，他有介绍生意。给这个柯文哲啊，他就说他那时候呢就帮了忙啊，然后介绍一个厂商给这个木可公司，然后由木可公司呢帮他们在网络上面做调查啊，然后银货2起哈，那也都有在账上哈，所以说就等于是在周刊的这个报道里面就是虚虚实实哈。那他就是从这个虚虚实实的构象里面呢，来就是要告诉大家，就是柯文哲跟这些企业界的大老板之间的关系呢，并不单纯啊。然后再由此呢来勾连出，你看，我写了这个200，黄崇仁200，也事实上也的确有这个钱进出啊。但是至于呢，他提到其他的几位大老板。我觉得钱太少，不符他们的身份哈，就是我觉得这有点诡异啦，就是非常的奇怪啦哈，而且呢，
也要看他们是在什么样的时机、什么样的场合之下呢，给了民众党或是柯文哲的这些钱。那有些的钱的往来呢，它就明显的是违反这个政治献金法嘛，哈。那但违反政治献金法的部分呢，那当然就是由这个选罢法这方面来处理。可是到目前为止，你到底能不能够证实说，在金华城的这个部分，沈庆金跟柯文哲之间的这个金流，到目前还没有找到哈。在这样的情形之下呢，我认为柯文哲延押的可能性是很高的啦哈，因为包括现在这个橘子呢又转为被告，那被告滞留海外。好，那你如果把柯文哲放出来的话呢，那他可能就有什么各种各样的这个可能性嘛。我们从那个接下来沈庆金跟这个应晓薇是不是会延押就可以看得出来，因为这两个人都没有吐实嘛。那在这样的情形之下，他延押的几率也很高。如果他们两个都是延押的话，柯文哲也可能会就是再继续被羁押了啊。只是说，因为柯爸爸现在住在加护病房啊。那病情的状况呢，我们也不是很清楚哈。可是呢，从柯家的角度来看，在父亲病重的情形之下，然后柯文哲是一个被柯家人、柯爸爸、柯妈妈赋予高度期望的长子啊，现在在这个看守所里面，不能够在这个病情可能有很微妙变化的情形之下啊，能够去随时的哈到这个加护病房去探视，更何况这个柯文哲自己还是医生哈，我觉得在这个层面上面来看呢，是让人觉得是有点感慨了。好，我们先进广告，等等过来继续来说。好，我们说如果柯文哲延押的话，那就是到年底去了。原因是因为呢，现在是已经10月底了嘛，那每一次的期呢，就是羁押期就是2个月的时间，那之后那就是到年底了。那现在到底有没有所谓的押人取供？原因是因为就是黄国昌所讲的，你没有那个一枪毙命的东西嘛，那你是不是把人先弄进去之后再说？那民间呢，当然就会有各式各样的揣测、传闻，所以在立法院里面，好，我们这一位呢，这个部长就被问到了，法务部长郑明谦被问到说，到底被羁押，他现在起诉的几率有多少啊？这个是我们的龙盖先去问的。那他想说，我不针对个案来做讨论啦，但是基本上如果认定这个罪嫌重大才会进行羁押，所以如果已经被羁押的被告定罪率很高，98%。这么高，好，那目前呢，其实大家起诉率98%，起诉率98%，对，起诉率98%。好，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呢，大家也在问说，为什么现在会有各式各样的资料满天飞？那其实呢，在立法院里面，除了黄国昌在意这件事情，连他们自己的庄瑞雄他都讲了，他说其实从他在野的时候，他就一直很关心这件事情。现在呢，他也想问，到底为什么总是外面会知道？他说呢，因为涉及侦查就不应该公开啊，然后他就直接呛瞎说，那如果是这样的话，到底有没有办法办几件来让大家知道，来杀鸡儆猴一下？那甚至呢，他还直接讲说，都不是你们讲的，没习惯有贵哦，为什么这些东西会在外面有这么多？然后呢，这案情都说跟检察官无关，但后来就会发现那个走向都是一样的。来请教一下委员。对啊，大家都一直在提到这是侦查乱公开啊，这是从一刚开始就到现在为止，我真的一直以为真的说实在的，刚刚我们提到陈启玉那个绿能，我觉得他那个有人物错综复杂，还有恩爱情仇，还有好几代，然后再加上过去的派系，那个好看多了，都没有人要报。光是柯文哲我就觉得你快烦死了，已经3个多月了，好不好？从暑假开始，已经经过一路人，怎么还在这个地方？快到寒假了，哇，真的是觉得也，然后为了要撑出那个24小时，为了要撑出那个收视率，又把一点点事情不断的放大到现在橘子又变成被告。我说实在，在那个橘子这件事情出现的时候，我们就预估，因为他在海外嘛，那只要证据没有搜索完毕的话，那基本上延押一定是必要的。所以说，你看那个时间点更符合大家的一个预期。所以不管沈庆金或是应晓薇或是柯文哲会被延押，大家都是在预料之内，因为这是所谓的剧本的写法。那我也非常的好奇啊，警方不是从过去到检调，不是从过去到现在，他们把这个说查弊案的这个大将、金流的大将，查这个什么比特币大将，所有全台湾最棒的大
大将全部聚集在一起。那聚集在一起，怎么现在都还看不出一个部分？而这对检警来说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洗脸呢。你都已经搞出这么多人来了，然后大家就已经准备看结果是怎么样。不过这也让我们比较担心，就是说，因为你已经耗资这个卡司这么重要，你卖座还不好，结局还是不符合大家的期望，那怎么对这个所谓买票进场的观众有所交代？所以我觉得这整个已经不是一个单纯的一个所谓的司法如何，它里面有太多政治力，里面有太多额外的，我只能说检调跟媒体跟周刊一条龙的这个状况真的是世界奇迹。我觉得庄瑞雄今天我也不知道他今天为什么会为什么讲，因为他常常也是出现在那个政论节目当中，也是变成里面的评论员。我也不晓得他今天为什么突然之间良心发现了，然后就发现或许他也觉得这个剧本已经太难看了。我还是强调，以这点来说，我呼应他，真的检调 NCC。应该把这一出戏好好的来告诉我们，如何给我们一个比较干净的空间，让司法好好的办案，让电视台好好的做一些的评论。虽然这是不可能，但是我们还是再次延伸的呼吁了。好，庄瑞雄有特别讲说，身边黄国昌说晚上才开始讲，不我开始讲啊，规刚东地里攻击啊代际。好，可是问题是呢，这个郑明谦都直接讲了，什么泄密什么都是子虚乌有的事情。那现在呢，在黄国昌这边看来，他就是认为某周刊跟靳之间的关系，他就想问，到底为什么？周刊讲说橘子转被告，马上大家去问北检，就证实他真的是转被告，怎么会这么厉害？这样子其实，在民间会酝酿出一股情绪出来。现在所看到的就是什么？就是在高雄这边，传出说有自称是 TPPR 的白色游击兵团，他们说呢受不了民众党的无作为，比较主战派的啦，他们要出来要干嘛？要开始烧班授课。教什么？教包括了武术训练呐，甚至还有基础擒拿术，说未来要去对抗青鸟。来，请教一下伟杰。所以我说，刚刚不管大家提到说，不管是这些的泄密，或者说现在针对柯文哲到底会不会严压的这样的一个这个情境跟剧情哦，大家会一直想说，到底现在整个我们的国家社会整个国家的一个检调到底在做些什么？说真的。你今天讲的，就刚刚我呼应刚刚资深委员提的，我们找了这么多办案的大将来到这个案子当中，但是我们每天所接收到的讯息，可能就来自于周刊，或是来自于一些新闻的报道，但是而且呢还会模糊。说真的，这个是从金华城案开始的，但是现在有时候牵涉到政治现金。其实一般人应该搞不懂，对，那已经搞不清楚他到底现在到底是金华城案还是这个政治现金这个收受有问题等等，那把它搞了一片模糊。然后接下来针对这个在野党的这个主席，人家也选过总统，你要继续严压他。说真的，然后呢，刚刚不管是庄瑞雄委员提到，为什么我们大家的一个疑惑，为什么很多周刊都可以提前知道这些讯息？所以我觉得，如果真的可以把柯文哲办出一个所以然来，我觉得大家还觉得说很好。如果真的是像大家过去媒体所写这样子，我想大家一定给检调拍拍手，给这个大家给国家拍拍手。但是如果没有呢，除了伤害了整个朝野的对立之外，还让民众对于司法检调的信心大为这个降低。我说这个是我们这个国家要的吗？司法是一个最后的一个防线，但是你现在动不动把它推到最前线去，然后让大家觉得说这个一定有政治办案有政治的这个因素在里面。说真的，这对于一个正常的民主国家来说，司法是最后一道防线，你却让民众对他的一个信赖度可以持续的降低。我说这真的是非国家之福。是，来魏生。我们看到像橘子已经转为被告了嘛，那我觉得这个有一个象征性的意义，就代表说检调应该已经把这个 USB 应该是破解的差不多，因为你看他这阵子一直在调人进来问嘛，那他一定会双重去勾稽，说到底这个1500是钱还是时间？那我想在这么多的名单上面，他慢慢可能去勾稽会发现，这个可能跟钱是比较有相关的。那所以在这些状况之下，那我们就怀疑说，以橘子这么近身接近柯文哲，你看他不是第一时间被传唤，代表我猜检调刚开始根本就不知道，原来橘子他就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这样的一个人物。好，那后来发现之后已经来不及，已经在国外了嘛，等于应小薇在海关被拦下的隔天，橘子就飞出去了。那说实在，为什么他不飞回来？这点就很怪啊。照来说，你就飞回来就好。你看那个邵秀佩，那个公务员，你看他被讲说你怎么跑去日本？你说你去干嘛？你看他马上飞回来，赶快急着解释，代表他可能是清白的，或是他是公务员，他不用去担这样的一个责任。可是为什么橘子还滞留在日本呢？是什么原因？现在找不到人，没有办法联络得上，连志涵可能也没有办法联络得上啊。那所以大家都想知道他在干嘛，而且大家要知道他现在已经转被告了。如果你今天只是证人身份，你传唤没有到，可能只是罚个钱。你今天是一个被告，你会被通缉，你甚至会被注销护照，甚至日本还可能在司法协议上面会用遣
遣返的方式把你送回来，那到时候就真的很难看了。我还是觉得，如果这个小女生是清清白白的，她应该要早点回来说明，因为没什么好怕的嘛。可是到现在还在外面在处理什么样的事情呢？那真的是很起人怀疑啊。来，志涵。邵秀佩之前呢一度也是被说成是潜逃出境嘛，然后呢现在他也是一个被告。好，如果说现在我们看到检调大动作了，铺天盖地的找了这么多人，一个一个把他转列被告，但又没有具体的实证，为什么这些人要来配合你办案？我的意思是说，今天如果司法检调，你今天是有充分的证据可以把柯文哲等人继续的压，或者是充分的证据可以把他起诉，那你就把他起诉。如果没有的话，你铺天盖地的撒下了这么多的网，一下查金华城案，一下查政治现金案，千方百计的要把这个错综复杂的关系连起来，然后说呢，这些人都是牵涉在当中，而且变成了被告的身份。但像橘子徐子瑜转被告了，你们跟他这边是有任何的沟通管道，或者是知道他在哪里，或者是我简单来说，当初橘子会离开这边，其实有他个人的因素，所以因为有个人的因素，其实我们在他离开之后，已经蛮长时间本来就没有联络了。那当然，我相信还是有人可以跟他取得联络的方式。就我所知，他们其实是非常的对于现在检调侦办的这样的方向，跟现在的这些方式非常不能认同跟信任，所以他要怎么样能够信任这样的司法回来不会遭受到迫害？我觉得这件事情非常的重要。好，那所以说今天我还是回到一个点，如果今天司法有充分的证据可以压柯文哲或者是起诉柯文哲，那就直接做，而不是要把这错综复杂关系用那么生硬的方式硬要牵连，然后入他于罪。因为这样入人于罪的方式，我相信不管是柯文哲、洪正生，甚至说你刚刚大家说橘子是一个非常年轻的一个女孩子，是不是每个人都能承受得了这样子的压力，或者是在这样的压力之下有什么不可反转的这个不好的后果？我觉得没有人能够承受，所以我也没有办法去判断他现在心里在想什么，跟他目前做出来的决策是这样子是为了什么。但我觉得如果司法是一个公正的、是公平的，那如果有相关证据就把他起诉。我再会讲一个点，黄伟哲在这个台南的这个光电弊案，他涉及其中，而且有伪造文书的问题。如果这个东西都没有办法用图利把他给起诉，或者是继续侦办下去，现在有什么证据可以把柯文哲压到现在？好，如果证据来说话了，但是如果对于你们自己的基层的这一些原本的支持者，现在可能会有一些比较激进的作为，你们这边会有什么样的呼吁或者是说法？我觉得民众党的支持者非常理性。